我是草木七姐，欢迎您来到我的健康养生小课堂。最近呢，由于新型冠状肺炎病毒四起，搞得大家呢都是人心惶惶的，有门呢也不能出，憋在家里呢十分无聊。但其实大家关注新闻就知道，这个病呢治愈率是非常高的，所以呢大家也不要过度的去担忧，要不然呢影响咱自己的这个心情，也是特别烦躁的一个事情，对吧？那今天七姐呢就想给大家推荐一款清心润肺茶。咱们先用麦冬、芦根10到15克，佛手、炒山楂5到10克，用开水冲泡5分钟就可以饮用了。麦冬和芦根呢有养阴润肺、清心除烦的功效，佛手和炒山楂呢有理清健脾、化痰消食的作用，老人、小孩、大人都可以饮用。如果有阳气不足的朋友们，可以少喝一点，因为芦根性寒，如果过多饮用的话，可能会对身体造成不适。以上呢就是我推荐给大家的清心润肺茶。在疫情期间呢，有好多朋友们生了病呢也不敢到医院看，怕被感染了诊所呢可能有的地方也不开门。但如果家里面出现一些光咳嗽而且还有痰但是没有发烧的朋友们，该怎么样去诊治和治疗呢？今天七姐也给您推荐一款养生茶。咱们用菊花5颗、胖大海2颗、陈皮1小勺、甘草3片，也是用开水冲服5分钟左右，一天饮3次，相信不出几天您的症状就会消失全无。以上呢就是我今天分享给大家的养生小内容。我是爱生活又爱健康的草木七姐，喜欢的话点击加关注。